所在远远的地方，我到这里和过去的自己相遇。Julian, I think I understand. It's not an easy thing to be 熟悉 real. 却更浓郁。City Cafe 重烘焙拿铁。你好，我想点一杯康宝蓝。没问题。大家好，我是许剑桥。不知道大家今天喝过咖啡了吗？根据台湾咖啡协会的调查，台湾的咖啡市场约有一年约有400亿的商机，其中连锁咖啡店更有高达135亿的营业额。以超商龙头统一企业为例，他们预估2016年将可以卖出3亿杯的咖啡。倘若以一杯中杯咖啡12公分的高度计，3亿杯叠起来，相当于7万多栋的101大楼，也可以填满233座的标准游泳池，数量十分惊人。台湾人不只爱喝咖啡，也爱开咖啡店。在台湾有高达60%以上的上班族梦想拥有一家自己的咖啡店。事实上，整个城市都是咖啡店的热潮，其实并非近几年才开始流行的哦。在日治时期的1930年代，台湾就曾刮起一阵咖啡店旋风。究竟日治时期的咖啡店长得是什么样子？对于当时的社会具有何种意义呢？这一集让我们一起回到台湾的咖啡时代，探索那个时候的咖啡店吧。首先，讲到咖啡店，你会想到什么呢？音乐。是咖啡香、爵士乐、舒适的座椅、浪漫的窗景，或者是文青。如果我们讨论的是 pub， 你又会想到的是什么呢？音乐。是吧台、白衬衫、黑背心的酒保、五颜六色的鸡尾酒、昏暗的灯光、时尚男女、烟雾缭绕。咖啡店和 pub 像两个看似是平行的空间，但是在日治时期，它们却是融合在一块的。当时的咖啡店被归类在特殊接客业，并且呢，在法令上对于咖啡店有明确的定义，设有固定客室、扬风设备，提供饮食，并有妇女于客席间陪侍接待。所以呢，当时的咖啡店既提供饮食，还有女性服务，而它与酒楼的不同，在于咖啡店的布置是采西方的 style。当然，咖啡店还提供酒类饮品。换句话说，日治时期的咖啡店是不纯的咖啡店，它卖酒、卖料理以及女性的服务，这反而比较接近今天的酒店或是酒吧吧。据传，第一个由台湾人开设以咖啡为名的店，是1931年台北太平町的维特咖啡店。这个店名是不是很文艺呢？它确实是源自于歌德的小说《少年维特的烦恼》。而这间咖啡店的老板正是知名画家杨三郎的哥哥杨成基。这是维特咖啡店的开幕照片，从中可以看见
后方柜子里陈设的是满满的酒瓶，所以咖啡店的装潢是酒柜。因此啊，虽然名为咖啡店，但显然的酒才是重点。另外还可以看见店里头有许多陪侍的女子，她们或穿着连身洋装，或着旗袍，发型青涩，是时髦的短发。有些呢还做卷烫的造型，迥异于当时传统台湾女子的装扮。当时的媒体称这种打扮时髦的女孩子叫做毛断女。请大家猜一猜，毛断究竟是什么意思呢？是不是头毛断了？应该是指短发的女生啦。好，请大家用台语来读“毛断”这2个字。毛断台语的读音是 modern， 是否让你想起一个英文单字呢 ？Bingo！ 毛断 modern 是英文 modern 的台语谐音。日治时期的台湾民众以台语和相对应的汉字去认识和回应这个舶来品的词汇以及观念。根据日治时期著名的律师陈义松的回忆录，里头就有对维特咖啡店的描述。他说里面美女如云，服务亲切，成为台湾人开设的第1家高级酒家。于是文人墨客、青年士子趋之若鹜。连当时在东京当律师的陈义松，回到台北时，偶尔也会去参观领略一番。而从陈义松是以酒家来形容维特咖啡店，就可以知道当时的民众是如何理解咖啡店了。维特咖啡店到战后更名为万里红公共食堂。公共食堂在当时是酒家的意思。这个招牌目前仍保留在建筑物的本体上。不过到了民国50年代，由于国共对峙，红这个字犯了忌讳，店名呢于再次更名为 All Beauty， 里头全部都是美人。而台语的黑，我们读 O， 刚好和英文的 O 相近。久而久之，这家店就成了知名的黑美人大酒家了。这栋建筑物目前已经修复完毕，地点在台北市延平北路和南京西路的交叉口。有机会，大家不妨前往走访那一段好特别的咖啡店时光。维特咖啡店的建筑物依旧在，但当时在咖啡店工作的女子早已成为了前尘往事。不知道大家是否注意到照片中的女孩子和在酒楼陪侍的益达有什么样子的差别吗？舒淇在荣获金马影后的电影《最好的时光自由梦》这个片段里，饰演的是日治时期大稻埕的益达。电影中，她的传统装扮和精准的对嘴，演绎了益达的时代风情。因为在酒楼陪侍的益达，由于客人多来自上流社会，所以益达侧重于才艺的养成与展现。至于这批在咖啡店陪侍的女子，称为女给，也就是女性服务员。相对于益达的传统精致风情，咖啡店因为收费低廉，消费者是中产阶级，女给也就没有特殊才艺的要求。另外，女给呢被包装成新时代的摩登女性，
他们没有固定的薪资，收入的来源是小费，所以女给是以交际手腕为卖点，游走在情色的灰色地带。断发时装在30年代是摩登女性的象征。摩登的女给，她们的打扮自然看奕达大大的不同。且看这位名叫镜子的女给，她留短发，身穿露出戈壁的连身洋装。所以女性身体曲线美的描述和强调，也在此刻出现在报章杂志。于是，为了顺应男性顾客的想象和欲望，不少女给选择了剪裁合身的洋装，充分展现女性腰线和双腿的线条。新兴的咖啡店提供饮食和情欲享受，更进一步的与自由恋爱、男女社交的新思潮有所连结，把咖啡店的消费文化整体的带入到摩登之列。于是呢，女给私底下和顾客的往来，便经常的以自由恋爱、男女社交作为理由，以此撇开情色交易和花柳业来切割。但是在当时的社会认知里，仍无法将女给视为是像女店员啦、女性电话接线生，是一项单纯的正当的富人行业。日本作家金井莲1932年出版了一本记录台湾咖啡店蓬勃发展的《咖啡店时代》。从这本书的封面，我们可以发现，书名说的是咖啡店，但左下角则是一个装鸡尾酒的高脚杯图案，显现当时民众对于咖啡店的理解不是咖啡香，而是酒香。金井莲也提到，顾客前往咖啡店的真正目的，并非是想要单纯的品尝美酒、美食或是肉体的欲望，而是想要感受以女给为中心所营造出来的恋爱的氛围。所以我们看见书上的封面女郎，有一头俏丽的短发，穿着尽情展露身体线条的艳红色的服装，还有高跟鞋呢。她微微低头浅笑，全身散发出引诱人的气息。换句话说，来到咖啡店，等于提醒那个传统的、精致的奕达文化再也不在了。日治中期，台湾持续的推展了一连串的现代化措施，仅仅在奕达谋生的空间就出现了高度的物质文明，例如有小球明灭之灯光、大声唱机等等。而在资本主义的结构下，过去的主要消费群是汉学文士，逐渐的被新式教育者给替代了，职业渐趋平等，大众化的诉求的娱乐也更加的博兴。于是，婉转的奕达清唱失落在电器文明里。宴席间的陪侍女子无需再接受严格的唱曲才艺训练，客人对艺的要求大幅度的降低，并且呢转向了声色的要求。现代化伴随了通俗化的诞生，女给也就在这样子的时代背景下出现，一直到2战开始才渐趋成疾。我是许剑桥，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在台湾阿嬷的芭比时代见。